就给他。有人夺去你的东西，不要去要回来。你们愿意他人怎样待你们，你们也要怎样待他人。你们若单爱那些爱你们的人，有什么可酬谢的呢？就是罪人也爱那爱他们的人。你们若善待那善待你们的人，有什么可酬谢的呢？就是罪人也是这样行。他怎么可以摸他呢？他怎么可以同他说话呢？真讨厌！不，你们要爱仇敌，也要善待他们，并且要做到借给别人东西而不期待偿还。如此，你们就要得到重赏，成为至高上帝的儿女。因为他恩待那些忘恩和作恶的人。你们要仁慈，像你们天父那样仁慈。耶稣，拯救我们吧！你们不要评断人，上帝就不审断你们；你们不要定人的罪，上帝就不会定你们的罪。你们要饶恕人，上帝也就饶恕你们。主啊，带领我们走上你的路。施予别人，上帝就会施予你们，因为你们给人多少，也就会得到多少。盲人无法给盲人带路，否则两个人都要掉进坑里。你为什么只见你兄弟眼中的木屑，却不注意自己眼中的大梁呢？老师，引导我们吧。主啊，我们现在需要你。生你和养育你的母亲多么幸福啊！是的，却还不如聆听而遵守上帝的话的人有福。我想认识这个人。依你看，他能是弥赛亚，我们的救世主吗？这个法利赛人请耶稣同他吃晚饭，耶稣就到他家里去进餐。好了，孩子们，你们都出去。你们听我说了吗？走吧。他们非常淘气。他来这里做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他在做什么？这人若真是一位先知，他应该知道摸他的女儿是谁，也知道他过的是有罪的生活。西门，我知道这个女人是谁。让我告诉你一件事：有两个人欠一个债主的钱，一个欠500个银币，另一个欠50个银币。因为他们两人都无力偿还，债主就免了他们的债。这两个人哪一个更爱他呢？我想是那个欠债多的得到赦免的人。你说的不错。你看见这个女人吗？我到你的家来，你没有给我水洗脚，但是她用眼泪为我洗了脚，并且用她的头发来擦干。你没有吻我表示欢迎，但自从我进来，这个女人就不断亲吻我的脚。你没有给我橄榄油抹头，但她用香膏抹我的脚。所以我告诉你，他所表达的巨大的爱，说明他的许多罪都被赦免了。那少得赦免的，所表示的爱也少。你的罪已蒙赦免了。
你的信心救了你，平安的回去吧。我耶稣四处周游，宣讲上帝国的福音。和他同去的有12个门徒，还有几个曾被恶鬼附体而已经被耶稣治好了的妇女。内中有称为抹大拉的玛利亚、希律的管家苦撒的妻子约亚娜，以及苏撒娜。但是希律，就是罗马指派到加利利的统治者，把施洗的约翰投入了监牢，因为他谴责他娶他的弟媳为妻。当我们来到拿因城门时，一个出殡的行列从城里出来，死者是一位寡妇的独生子。耶稣看到那位寡妇时，心中充满了怜悯，他手扶棺木说道：“少年人，我吩咐你起来。”那死人就坐了起来，耶稣便把他交给了他的母亲。你是约翰所说将要来的人吗？还是我们得等候别的什么人？老师，老师，施洗的约翰打发我们来打听，那将要来的是你吗？还是我们得等候别人呢？你去把所见所闻的事告诉约翰。瞎子重见天日，瘸子可以行走。那些不怀疑我的人多么高兴啊！请把我抱起来，把我放在你肩上，使我能看得见耶稣。坐在我的肩膀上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。有一个撒种的人出去撒种，撒的时候有些种子落在路旁，被人践踏，而且被飞鸟吃掉了。有的落在岩石覆盖的土地上，一出来就枯干了，因为得不到水分的滋润。有的落在荆棘丛中，荆棘同种子一起成长，禾苗被荆棘闷死了。有些种子落在沃土里生长起来，结实100倍。老师，你在一群人当中为什么总是打比喻？上帝国的奥秘已经让你们知晓了，至于别人，就用比喻来表达，叫他们视而不见，听而不明。比喻的意思是这样的：种子就是上帝的道。那些落在路旁的种子，好比人听了上帝的道，随后魔鬼来把道从他们心里夺走了，使他们不信道，从而不能得救。那些落在岩石上的种子，代表听到上帝的道后感到高兴的人，但是他们心中没有根，因此不过暂时相信而已，及至遇到考验就退却了。那些落在荆棘丛中的种子，代表听到上帝道的人，但是被今生的思虑、钱财和享乐所困扰，结不出成熟的果实来。那些落在沃土里的种子，
代表听了上帝道的